取白色羊毛卷紧成团制作小狗的头部，用戳针在毛团各个位置戳刺，使羊毛粘化不会散开。两端朝中间戳缩短毛团长度，使毛团更加圆润。在毛团表面添加碎羊毛，持续轻戳，使毛团整体粘化紧实，表面没有明显的较大针眼。底部戳得平整一些。取适量白色羊毛卷起戳刺，开始制作小狗的身体。参考纸质教程实物正面图示。将小狗身体的毛团戳刺调整成一个上小下大的梯形，身体大小高矮可以和纸质教程实物图示对比。持续戳刺使羊毛团粘化紧实。在圆形头部毛球靠下区域添加适量碎羊毛，做出小狗微微鼓起的面部。羊毛一次不要添加太多，可以少量多次添加，这样能更好地控制外观形态。在两边脸颊处添加少量碎羊毛，做出鼓起的脸颊。
取少量浅棕色羊毛撕碎，在小狗面部中间区域戳出一个倒三角形的鼻子。用锥子或牙签等尖锐工具，在鼻子两旁扎一个孔，插入安装小眼睛，将眼睛周围的羊毛往内戳刺凹陷，使眼睛可以和面部更贴合，看起来不会太突出。将头和身体戳刺连接在一起。取白色羊毛撕碎，戳成椭圆形毛毡块，制作小狗的脚。一面戳刺平整作为脚掌，另一面呈拱起的圆弧状。制作出2个这样的脚。将2只脚戳刺连接在小狗身体上，脚的位置和角度可以参考纸质教程上的实物图示。
在身体和脚的连接处外侧和底部添加一层碎羊毛，轻轻戳刺遮盖连接痕迹，使身体和脚衔接更自然。取少量灰褐色羊毛撕碎，在脚掌戳出小狗的肉垫。将羊毛揉成小圆点，戳在脚掌靠上位置作为脚趾头。取适量灰褐色羊毛折叠戳刺成圆片状，作为小狗的耳朵。轻轻戳刺使羊毛粘化，注意耳朵不要做得太厚。
将2只耳朵戳刺，固定在小狗头部合适的位置上。只需要戳刺耳朵上半部分进行固定即可。取少量白色羊毛，戳成椭圆形片状作为尾巴。注意尾巴毛毡片是有一点厚度的。将尾巴戳刺固定在小狗身体底部中间位置。在尾巴和身体的连接处添加薄薄一层碎羊毛，轻轻戳刺遮盖连接痕迹。取白色羊毛卷起戳成圆柱体状，制作小狗的前腿。前腿粗细参考，纸质校成实物正面图示。2条前腿要能刚好放置在2只脚之间。
剪开圆柱形毛团松散的那一端，将羊毛撕开作为和身体的连接处。把两个前腿戳刺连接在身体正面两脚之间，做出小狗蹲坐的姿态。给小狗脸颊刷上少许腮红。取少量蓝色羊毛撕碎折叠成半圆形，和小狗身体对比，确定出合适的大小。轻轻戳刺，使羊毛毡画制作围兜。捏住戳刺时，不要太用力，避免戳伤手指。将四周松散的羊毛朝内戳。将围兜戳在小狗身体正面。
取一小条羊毛条，围绕脖子一圈进行戳刺。取少量白色羊毛撕碎，在围兜中间戳上一个小长方形，制作骨头的主体。将白色碎羊毛揉搓成小圆球，戳在长方形两端，做出骨头的形态，每端各2个小圆球。注意控制羊毛取用量，不要把小圆球做得太大。修剪掉表面多余浮毛。
取一小条白色羊毛细条戳在蓝色围兜边缘，当做装饰。将毛条朝一个方向搓粘紧之后，更好戳刺粘画。一个可爱的小狗就制作完成了。